都知道央视的尽头是照妖镜，杨紫热巴关晓彤同框，颜值对比太明显。马上就到了新中国成立70周年，不少明星纷纷为祖国母亲献上生日祝福。近日央视放出特别的快闪祝福祖国，关晓彤、杨紫、迪丽热巴、易烊干习等年轻演员同框出现在画面中，群星合唱今天是你的生日。在这段视频中最为亮眼的就是关晓彤、热巴、杨紫三朵小花了，毕竟是在央视镜头下，三个人不免会拿来做比较。大家都知道明星一般在荧幕上都是光鲜亮丽的，而央视镜头很少修图，被网友称为照妖镜，能扛得住央视镜头的明星颜值才真能打。三小花同框画面中，关晓彤一袭红裙梳着编织长发，看上去温柔可人，端庄大方。杨紫身穿蓝色衬衫裙，笑容甜美可爱，很有亲和力，给人一种邻家姐姐的气质。